你好，欢迎收看2月20号大花莲地方新闻，我是卢宇慧。近来全国多个县市陆续宣布要给予代理教师全年薪资，不过还是有7个县市没有跟进，包括了宜花东3个县市。花莲县议会国民党团20号上午特别号召13位国民党籍的议员，邀请5位代理教师参加这个会议，表示说会传达给县长徐正伟支持，协助代理教师可以得到12个月的薪俸以及应有权益。花莲县代理教师目前聘期只有10个月，全国仍有7个县市未跟进全年聘期，包含宜花东3县都未跟进。花莲县议会国民党团20日上午于花莲县议会特别号召13位国民党籍县议员，邀请5位代理教师与会，召开聘用代理教师记者会，支持协助代理教师能得到12个月的薪俸和应有权益。那因为县长一直都是很支持教育，这也是我留在花莲县的其中一个原因，所以我认为其实。是希望要求一个简单的在薪资上的平等的一个机会啊。好，那另外一方面就是说，因为花莲县本来就很需要代理教师，那其实我们也为花莲县的教育贡献了很多的心力。那因为7、8月有一个很现实的问题，就是说我们自己都有家庭，有小孩，然后甚至就是有老人家要处理，那这个薪水是一个很现实。层面也会影响我们的生活。那代理老师的生活如果有了保障，我们就会想要长久在这里居住。那我们都是受过教育的知识分子，我们也知道怎样的方式会让这里的孩子更好。那我们也期盼，因为县长一直说求才若渴嘛，他一直很希望有好的人才进到花莲县，和花莲县当地的人才做结合，来做努力。那现在就是我们希望有一个这样的机会，让我们一起欢迎，就是好的人才进到花莲，跟花莲的所有的县民一起努力。这样，东森还有党团的议员认为，虽然去年我们的财政短收了10几亿，但是我相信花莲县长的政府施政团队一向对热爱教育这一些照顾孩童是首要的。花莲县政府高达40几%的教育金的经费都是用在教育。那这一次如果说中央政府只能编组50%，我希望县府要扛起责任，县府团队这个责任一定要扛起，让代理教师能够生根在花莲，为花莲的教育来达到一个平衡，让我们的小孩学童的福利更加的好。只要县府把这些编组了，我相信有许多爱花莲的我们的代理老师会继续留在花莲，而且要快。为什么要快？因为现在很多县市在跟进了，你如果不快，不敢在8月1号就开始实施的话，就如同刚刚代理教师的发言一样，这样子他会不会到花莲县的代理教师到3招可能就找不到人了，4招、5招大家已经都去外县市了。所以党团的议员在这边要求我们教育处，我们花莲县政府的团队动作一定要快。花莲县国民党籍县议员多次向县府要求各项提升代理教师福利，县府也循序渐进达成要求。议员们表示，代理教师是否可以聘足12个月，不只关心校园安心教育问题，更是地方政府财政窘困情况要解决面对的问题。会将意见转达给希望穷不能穷教育、苦不能苦孩子的县长徐正伟，扛起财政压力，支持协助代理教师得到全年薪俸和权益，提升花莲整体教育力量和形象。记者蒋邦彦，花莲市报道。